对，所以我们的回圈哦，所以回圈基本上都是从第二，为什么从第二呢？因为第一列是标题、栏位名称，所以从第二，对不对？一直到多少？到第七嘛，啊，应该了解这个意思了哈。然后呢，我们就是再来怎么样呢？新增一个工作表名称，所以 add，对不对？然后这个 add 之后的话，因为栏位名这个工作表名称不对，所以我们就把它怎么样呢？把它 rename 一下。那名称的话就是这一个，这个可能大家比较不熟悉，不过慢慢的你要习惯，因为前面我们用的比较多是 sales，前面没有放序词，对不对？那但是呢，如果你们将来不止一个工作表，如果单一个工作表，前面不用去放那个工作表名称，可是如果将来你的工作表很多的话，哎，那你要跟他讲说你的是 sales 是放在第几个工作表，你可以给数字或者给名称，我一直强调有没有？你这个一也可以改成什么？改成问题九括弧二也可以啦，但是你用括弧九问题二比较危险。为什么？有可能这个名称将来不是问题九，可能他又给你改成三只诸如此类。也许你复制过，他也许下一次变成三的名称。如果所以你要取一定是取最安全的那个方式。你可以给数字或者给名称，好，应该了解意思吧？哈，OK。那这边的话呢，我们就是 I 的话就是现在是从二开始，然后呢 C 的话，因为我们是取得这个里面的 C 栏，哦，当然你也可以 C 的话，你也可以给三的。也没问题，我讲过嘛，sales 后面那个第二个参数哈，你可以给一个数字或者给一个名称都没关系。那再来的话，我们就 name 就取得，就把它 rename 一下，rename 有没有？瑶瑶就取得瑶瑶的这个哈，然后再把游标，因为我已经建立一个工作表了，对，再来一下取得什么？取得资料，就是把筛选瑶瑶的资料，再把它 call 过来。所以要怎么 call 呢？哎，又再切回去，所以切到什么呢？切到问题九的这个地方，然后呢，再把它怎么样呢？做那个 auto filter，auto filter 就是筛选嘛，对不对哈？然后筛选的条件是根据什么呢？根据的就是前面一样的，有没有？根据这个咬咬，那所以 criteria 这个 criteria 有没有？就是根据跟上面是一样的，这个名称就是其可以把它 copy 贴过来，然后呢，根据哪一栏？第三栏，对不对？然后就筛选出咬咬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把它全选。那全选的话呢，游标放在 A1，在 Control Shift 其实 END 啦，可是这一题好像有点怪怪，END 不行，所以呢只能向右、向下，哎，有没有？Control Shift 向右、向下就全选了。全选之后的话呢，复制 Control C。